去年从那个新冠过后，然后就他就是有咳嗽了，我就吃了有7、8天，那个头孢没用，然后后来就给他洗了个澡，洗了澡之后呢，他那天晚上就发高烧。我在临床上接诊的时候，发现很多小朋友新冠阳了之后，就咳嗽反反复复，难以断根，包括很多大人也是这种情况。其实，在中医看来，这就是沉痰，这就是淤邪没有排尽。其实，大部分小朋友新冠阳了之后，在咳嗽发烧退下来之后，淤邪没有排尽，很多寒邪还停留在体内，没有及时调理体质，所以导致咳嗽反反复复，难以断根。一吹风一受寒，或者洗个澡吹到冷风了，孩子又会咳起来。这个时候一定要把小孩子脾胃调理过来，恢复正气。其实，在中医看来很简单，就是用温药把沉寒排出来之后，邪气排出来，然后恢复小孩子脾胃功能，咳嗽自然而然就能断根。平时小朋友一定要注意忌口，然后要加强锻炼，提高自己的抵抗力，这样子咳嗽才不会反反复复，才能断根。